电影娱乐与你解忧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优，今天继续带来国产惊悚漫画《雨幕》。小明的哥哥在很小的时候就去世了，与其说是去世，不如说是失踪。尽管当时年纪还小，但小明仍旧记得那天所发生的事情。那是一个雨天，小明刚好生病了，只能卧床休息，而哥哥却在这时发现了一个很奇怪的现象，街边竟然出现了一阵雨幕。明明是同一条街道，这边在下雨，而那边却是艳阳高照。哥哥感到很新奇，想去这片雨幕中玩耍，小明也想跟着去，但因为还在发烧，就被哥哥留在了家里。哥哥临走之前，小明再三叮嘱，这把红雨伞是妈妈新买的，不要搞丢了。哥哥嗯了一声就下楼了，然后小明只能站在阳台上，看着哥哥蹦蹦跳跳地走进了雨幕里。结果下一秒，哥哥突然就消失了，雨幕里只剩下了一把红色雨伞。从那天之后，哥哥就再也没有回来过。然而家人也报过警，但一点消息都没有，至今依旧没有找到。所以小明时常会想，当时要是跟着哥哥一起走进了那片雨幕，自己是不是也会消失呢？回忆结束后，小明就去公司上班了。眼看快到公司门口了，小明突然想起来有个重要文件忘家里了，然后小明又折返了回来。这时前方突然出现了一片雨幕，小明顿时有些恍惚，因为这雨幕让小明不自觉地联想到了哥哥。唉，瞎想什么，还是买把伞吧。小明一边安慰自己，一边走进街边的便利店买了一把伞。撑着伞没走几步，小明发现原先熙攘的街道突然变得冷清起来，地上竟然布满了青苔，就连街边轿车也长满了厚厚的青苔，潮湿的空气传来一阵阵发霉的味道。更奇怪的是，小明还发现了很多人形青苔，看起来怪瘆人的。于是小明加快了脚步朝家里赶去，结果回到家里后，小明发现家里全是水，没想到这场雨威力竟然这么大，把整栋楼都淹了。就在这时，身后闯进来一个长发男，这个长发男骨瘦嶙峋，一看就不是什么正常人。小明这才察觉到不对劲，就算下了雨，家里也不该这么快就有这么重的霉味，而且周遭的一切都太古怪了。接着长发男兴奋地吹起了口哨，尖锐的口哨声让小明捂住了耳朵，楼道里传来吭哧吭哧的声音。突然一个异形怪物冲了进来，而长发男立马躲到门后。怪物一看到小明就张开了血盆大口，吓得小明夺门而出，怪兽在后面穷追不舍。跑了两条街后，小明和一个男人撞在了一起，那个男人表现出很吃惊的样子，并指着小明问，你是活人吗？结果没等小明回答，怪物就追了上来，并把这个男人给叼了起来。小明见状吓得撒腿就跑，然后小明在街上又撞见了几个人，他们身上长着斑驳的青苔，就像行尸走肉般失去了灵魂。随着雨水越来越大，他们渐渐没有了体力，最后摔倒在地。这时一个脸上有青苔的男人突然用手捂住了小明的嘴，并把小明带进了一个秘密基地。小明十分惊恐，大声询问这个青苔男，你是谁干什么的？青苔男立刻俯下身说，别这么大声，会把怪物引过来的。等小明冷静下来后，青苔男就告诉小明关于这里的一切。这世上有一种超越空间概念的生物，名叫魂精。魂精饿的时候就会幻化出一片雨雾，吸引着食物走进里面，那片雨雾就是它的胃，也是小明现在所处的地方。在魂精的胃里，一切都和外界没有差别，只是这里常年下雨，街道和房子都变得老旧潮湿，而那个怪物就是魂精的消化器官，只要被它抓到，你身体的活力就会被它吞噬掉。就算不被抓，但因为生活在魂精的胃里，也会慢慢失去活力，最后消解成青苔或者霉菌。那些雨水就是魂精的胃酸，如果淋多了，身体也会加速消解。说完这些后，青苔男还喊出了小明的名字，原来他竟然是小明失踪的哥哥，他已经在这个空间生活快十年了。说完，兄弟俩抱在一起痛哭。然后小明问了哥哥一个问题，之前有个长发男为什么故意召唤怪物呢？他和怪物是什么关系？哥哥一脸严肃地说，那个长发男和我们一样，也是误入这个空间的普通人，
只不过它为了活命，就会故意引来怪物来吞噬人类。因为怪物在吞噬人类活力的时候，必然会溢出一些活力因子，只要吸入这些因子，身体消解的程度就会减缓，而那个长发男就是这个空间的寄生者。说完，哥哥准备带着小明去找出口。两人走在路上，小明发现哥哥还拿着当年的红伞，而小明却突然想到了一个问题，既然来到这里的人都活不了多久，那么哥哥是怎么活了十年的？就在这时，那个长发男再次出现了。哥哥见状，立刻站出来挡在小明前面，而长发男却坏笑着告诉小明，小子，你哥也不是什么好人，他只不过是想将你带到他的领地，然后慢慢吞噬掉你的活力而已。你也不好好想想，在这种地方待久了，还有什么亲情可言？虽然小明心中有些疑虑，但他最终还是愿意相信哥哥。最后，长发男引出怪物后，小明和哥哥齐心合力，将怪物又引回到了长发男身边。摆脱怪物和长发男后，哥哥就带着小明来到了一个下水道里。这个下水道的水流非常湍急，如果掉下去的话，瞬间就没了。而哥哥却告诉小明，这是唯一的出口，只要跳进去，你就能回到原来的世界。小明突然感到害怕，他想起长发男所说的话，在这里生活了这么多年，亲情早就淡忘了。见小明对自己产生了怀疑，哥哥立刻吹响口哨，然后哥哥坏笑着告诉小明，没错，我这十年之所以可以活下来，就是靠把你们这些蠢货骗过来喂怪物，而且你在外面享受那么久，也是时候补偿我了吧，我的亲弟弟。如果你愿意归顺我的话，我可以留你当寄生者。哥哥这一番话瞬间激怒了小明，我宁愿被水冲走，也不愿变成青苔。说完，小明就跳进了湍急的下水道。就在小明被水冲走的一瞬间，小明看到怪物已经朝着哥哥张开了血盆大口。画面一转，小明从床上醒了过来，然后女友告诉小明，你昨天去公司的时候突然掉进河里了，幸亏有人把你救了起来，不然就淹死了。听女友这样说，小明有些恍惚，难道之前的一切都是梦吗？随后，小明看到床边放着一把红色雨伞，而且这把雨伞看起来很旧，没错，正是哥哥拿走的那一把。原来这一切都是真的，哥哥也没有想要害自己，只是危急关头，哥哥只能用那种方法逼着小明跳下去了。想到这里，小明忍不住失声痛哭。故事到这儿也就结束了。电影娱乐，与你解忧，下次再见。